行动网络按一下，我要那个 LV 多少钱，什么颜色的，然后把这个东西输进去，或者是在路上看到丽芬拿了一个 LV 红色的啊，然后电脑就这样，手机就拍一下，然后就直接送到 local 的网络，这附近的网络，然后他就告诉你方圆2公里里面有哪几家超商，或者是不是超商，哪几家那个 department store 有这个库存多少，然后价钱多少。那你人也不用去，你知道吗？在车上就损失好几万，因为老婆就直接说，哦，那个很近，那个就用电子支付，就说这个送到哪里来，然后就直接付账。然后我在车上开车就平白无故损失很多钱。那它关键是这样，它有个 local device， 就是有个 device， 它可以沿着开车沿路这样一直开它照它有兴趣的东西。照他有兴趣的东西，他直接透过 cloud 就去询问这到底是什么挖沟，然后当场就跟你讲哪里附近哪里有这个东西，那你可以马上就，以后人类真的不知道干什么，除了赚钱就是赚钱嘛，赚钱，然后机器人逼人赚，很麻烦的。好，我是觉得说，好，现在不是有个 issue， 你们那个社会科学一直很注意的，就是同性恋结婚干嘛的。以后可能，以后根本不需要生孩子，以后可能什么都有，小孩就是直接用电脑用robot养的。现在人家出去推车都是推狗啊，并不是推人。我每次看到我靠，人类在改变中啊，人类有很大的改变。不过有些科技进步到实在是让你很难以想象。这样。所以那个限制在。你说这些，我刚刚讲过了，一开始我就讲。机器没办法胡思乱想，但是资料量够的时候，它可以推理。像刚刚就是刚那个例子，就是那个它可以辨识出一个。是，我就是讲这个。那像假设是更抽象的东西呢，像比如说同学举说一部电影，然后它里面的剧情的摘要，这就牵涉到那是牵涉到是他能够了解这部电影。caption， 如果它有 caption 的话，它可以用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 去 process 它的这个 caption， 就是他讲话的那些对话。对，有可能的，有可能。机器不会胡思乱想。机器不会胡思乱想。不会胡思乱想。回到你刚刚讲的AlphaGo，AlphaGo很厉害。对。可是我在脸书上写了一个如何打败AlphaGo，蛮猛的。真的吗？那你有赢吗？这个简单了，后来那个韩国那个不知道有没有看到的，后来他这个用例子啊，就是因为他不会胡思乱想，所以机器是永远照牌理出牌。对，没有错。所以你要跟AlphaGo要不按牌理出牌，随时给他下一个烂招，下一个烂招以后他就乱了，乱了就在结果那个韩国选手赢了一局嘛。是这个，他是乱下。他跟人家讲到他下错一步。下错一步，结果那个AlphaGo就傻眼了，1、2个钟头他没有办法下。谢谢你给我的启示。因为那个 training data 里面没有，那个 deep learning 他没有学到这种 pattern。你给我一个非常好的 hint， 因为台大那个电子学院院长陈明宪啊，他跟我打乒乓球打了15年，他在外面对他太太讲说他要赢我又有办法治他，因为他是胡思乱想。还回馈刚刚从这个问题嘛？可是成千上万的棋谱里面，也一定会有初学者乱下，然后不是他的棋谱，他都是用那个最厉害的，那代表是AlphaGo演算法没有办法接受这样子的不正常的行为，并代表机器没办法，因为不是它不是一个 exact solution， 它其实也是 probability 的 base， 所以它给你的答案不是说 G9 100%，而是G9 70%。H5 20%，然后比如说 C3 这样子，那这样给你这样的一个，那所以基本上这一个在帮电脑在把棋子放上去，这个人基本上要懂围棋。那个就是在前几个月有一篇AlphaGo的那个资料出来，他是说如果AlphaGo遇到弱的棋者，他下的棋就会下得很多，所以他有预强就是遇弱最后的问题。真的吗？真的有，但是前几个月有一些资料
完全不讲这件事，然后他们现在在解决这个问题。谢谢你帮我解决另外一个问题。因为我一直觉得我乒乓球赢那个清大电机系林嘉文教授很多，为什么他跟我打，我觉得跟他打的差不多。欲强则强，欲弱则弱。好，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因为就是你觉得田馥甄会再度泡沫化吗？我觉得这一波不太一样。其实我是上当者，就是说，因为我以前学过 neural network， 我以前做过人工那个类神经网络，我一直觉得这没什么。因为我们都经历过1980年代到90年代那一个上一波的类神经网络，对，那时候就有2个部分嘛，其实有做类神经网络的研究有3种人，一种是做 architecture， 就是设计那个网那个，他通常也会做 learning rules、learning the mechanism、learning the rules， 然后 application 大概占99%， 大概只有1%人在做前面的2项 fundamental 的东西，然后99%人是做 application。那我本来觉得说这 deep learning 大概也是类似，可是我好像错了，因为它很可怕，就是说 computer vision 人类的视觉的极限，比如说对某一件事情它是5%，但是在这个 image 这个比赛的时候 ，image 那个比赛的时候，在2016年的时候，那个机器已经可以做到，就是 deep learning 的机器做训练的，已经可以做到3.6%，已经超越人类的极限，就是视觉的极限。所以我错了，就是说这个学习这件事情，它可以只要是资料够很多东西的话，它可以超越人类的极限。是多少资料才够？就是多少资料才能算够？对，这我其实也不知道，讲实在我实在不知道。那有时候你资料多没有用，因为你资料多，但是没有刚好 miss 掉某一个部分的时候，你也没有用。就像以前那个 cell organizing feature map， 一开始他碰到一个最基本的问题，就是说它的 initial seed 有没有散开 ？initial seed 如果没有散开的话，但是学到某一个部分，有些部分它永远都没有学到，因为该死的 seed 没有散开，所以它有些地方永远学不到。那同样的，我会一直喂他资料，但是我喂的资料可能是不 balance， 那最后他只有能够学到这个我喂他的部分，但是有些地方我没有学到，我就没办法做到。所以AlphaGo要强的话，也要告诉他画他怎么强。这个说你错了，是说 1% 做 still，99%。不是，我不是讲我错，我说我错的是我本来以为那没救了，就是说以前是这样子，对，我认为这一波应该也不会太久，因为其实类神经网络不是只有1980到90，那不是第一波，那其实是第3波了。一个是马克考恩，那个是在1940几年就已经开始了。对，然后罗森本来他们是1960、70那个时候，但是因为后来第3波是1980年代开始到90年，第3波已经好几波了，对。我本来一直以为没救，但是没想到这一次这个我判断错，我晚了3年跳进去，晚了3年。我认为不救。是吗？因为90年代那个 brain science， 他们有另外一个叫 neural network 那时候比较这个不是 focus。我说我在90年代的时候我就讲，等到这一波 brain science 过去了 ，neural network 应该在哪？不然可以。有几个条件环境的变化，第一个就是那个就 GPU 了 ，GPU， 然后再来就是它的 Hinton 证明这个，他把它 convex 的那个问题把它证明可以，我觉得这是几个最重要的条件。那我晚了3年，是因为本来应该2013就进去，但是那时候我觉得没有机会，所以晚了3年。可是现在那个 deep learning 其实理论上并没有希望。那这些 learning algorithm 在80年代早都提出来。对，但是它的问题是，我刚刚讲的问题就是现在有一个题目叫 video description， 就是说一个 video 放过来，我可以放过来以后可以描述说这里面是什么东西。那这个题目就非常 challenging， 为什么？因为 video 里面它是有随着时间改变的 event 在里面，不是只有静态的。那你要把它描述精确的话，其实要多精确这个问题。
那所以它牵涉到 static 的部分你能够处理多少，然后在时间轴你能够抓得多准。我刚刚讲过时间轴最大的问题就是说 micro actions， 你的起始点跟终点你很难精确的掌握，所以你就很难去知道完整的 micro action 是长什么样子。那在这个状况，因为这些 micro action 组成了 video 里面的重要的片段、重要的内容，所以你的 description 很难完整。对，所以这个有很多的问题在里面。它基本上我认为还是很难的，所以有很多东西还可以做。对，好，那我是不是需要再讲一下那个篮球，秀一下结果给你看？篮球好，篮球我再花几秒，5分钟好了，讲快一点。好。这个我们现在希望是说这样哈，我们希望说这个篮球这5个攻击的球员，我们直接在环场的球场里面直接把他们的轨迹抓出来，然后从这个环场里面把它投射到战术板，然后形成这5条 spatial temporal 的轨迹。那这5条就是随着时间空间改变的5条轨迹，代表这个攻击。我们能不能知道这个攻击是长什么样？现在要做的问题对不对？本来以为很难做，不过后来可以做出来。那我们在做什么呢？我们如果知道有了这个了解以后，那我们是不是说有一个 unknown 进来，有5条 spatial temporal 的轨迹进来？我们希望我们做到的就是说，我看着这5条轨迹的随着时间空间改变，我推测它，我认说它是90% 是 Springham， 10% 是 Princeton。这样的一个战术。好，那这个问题其实跟美国那个有关。美国有一个系统叫 Sport BU， 这 Sport BU 是美国一个公司，我忘记它是什么名字，他们发展，然后他们在每一个篮球场的职业篮球场的最上方放了6个 camera， 然后往下看。那在球员身上，那每个球员身上装 E-tag， 好，所以球的上面也装 E-tag。然后比赛完以后，他们就是把这个今天比赛的统计稍微把它做一个整理，但是他没办法做战术分析，他是把每一个球员的表现做一个统计，然后他们要向一个球队每一个 season 要$100万。那我在想说，这个钱应该不会那么难吧？所以我们就很 crazy， 就是说我直接从 NBA 的 broadcast video 里面直接去处理。看能不能得到像类似的资料，这样，那所以我们就开始做，我就把它倒过去了。detection 的部分我们把它倒过去。那我们总共抓了，是想办法尽量用半自动、全自动的方法去抓了140组攻击的这个 set。那这个 set 是这样，它每一个 set 是5个攻击的轨迹。那因为有5个球员在攻击嘛，所以这个 column 它的 column 有5个，然后每一个 column 它代表的是在这个战术板上的坐标系统，是 XY 坐标。那如果它不动，就是一直一样；但是动的话是这样。那我们尽量让它的高度长得一样。那所以我们的问题就变成这样：我们有140个战术，我们要把它分类。所以我们希望知道每两之间的距离到底怎么算。但是我刚刚讲过，它的高度不会一样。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我们用了一个bipartite matching。bipartite matching 是这样，用嘴巴讲是这样。这5条轨迹，2个 set。每一条轨迹都可以在对方找到一个跟它最接近的距离，对不对？这一定做得到。那所以我会把它对到以后，把这5个最短的距离全部加在一起，放到这个 distance metric 距离矩阵。这个距离矩阵是对称的，就是 x1 跟 s2 跟 s2 跟 s1 它的距离是一样的，因为它是对称的，所以主对角线的距离是最小的，因为都是0嘛。然后上半部跟下半部它是对称的，所以我们只要看一半就好了。
那这一半就是长度是140嘛，所以我们就把这里面这下半部的矩阵距离比较近的全部把它 cluster 在一起。那我们做第一部分就是它都没有 label 过，哦，没有 label 过，所以这里。它都没有 label 过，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被 label 在一起的这些一组，全部把它，因为它已经画好，就是同一种战术，我不知道是哪一种，但是我同样的，它们比较接近，所以我把它画在一起，然后把它们里面全部拿出来的话，假设都属于同一种战术，那它们应该是比较接近的距离上，所以我们就把这5个球员攻击球员的角色再想办法分开，然后用dynamic time warping去处理，因为它不会同时间发动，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每一种战术它5个球员的角色分开，分开以后呢，我们就分别用dynamic time warping把他们的 x 方向跟 y 方向的速度的变化把它描述出来，然后我们就可以形成10个 template， 对某一种战术的10个 template。那这个10个 template 就是某种战术的代表，也就是说我在一个未知的动作、未知的攻击进来的时候，这是一个未知的攻击。它在攻击进来的时候，它会有5条轨迹，每一个轨迹有 x 方向速度、y 方向速度的变化。那我把它描述出来以后，我就可以对我原来有的这些轨迹的 template 猜出它是哪一种战术，正确率达到90%。也就是说，甚至于你只要考到一半，我就可以跟你讲这是什么战术。所以，如果他能够像美国的美式足球 football 那样，可以4分卫可以戴耳机的话，教练可以在跟他讲说，现在他们在干什么？这样，哦，就是说打到一半，我就可以跟他讲说，现在是挡拆啊，现在是 screen cut 是那个 Princeton 或者是那个win win 等等。我弄 win win 给大家看。这是 win win，win win 就是说这个人他会跑1次，他会跑2次。我们在解这个问题的时候，我跟那个刘廷禄教授，刘廷禄是念数学的，他 clustering 那些 algorithm 非常熟，但是他物理不熟。那本来他们是用距离去算，我跟他讲距离不 work， 因为我说这个角速度我还不晓得怎么弄，要用，因为正常的速度你用正常的速度。描述是随着时间变化 ，x 方向、y 方向随着时间变化，角速度还真的有点麻烦。但是我那个学生很厉害，那7M那个学生，他直接把它拆成 x 跟 y，x、y 就直接拆开了，因为我们解很多问题其实都是这样解的。那它就变成10个 template， 好，所以我们那时候有讨论了3、4次，然后最后我跟他讲不要用距离，用速度。但是我跟他讲说这角速度我不知道怎么解，他就硬把它用速度就把它解掉了。所以我们后来做出来的结果。是90%的正确率，也就是说，你一个 unknown 的攻击过来的话，我用把它取得这个 x 方向、y 方向的速度，这个5条轨迹的话，我就有办法知道它正是哪一种战术，然后正确率大概90%。目前10几个战术。好，这是高度 AI。好，那个不知道有没有问题。先谢谢廖教授的演讲，然后大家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或者是现在太害羞不敢当众问的话，就是我们待会有准备咖啡还有点心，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最后半个小时，就是大家可以自由讨论的时间，然后顺便工商时间一下，就是接下来我们还有这个系列还有3场演讲。那接下来一场会是由杨恩成教授带来谈昆虫的认知还有感知，然后再来是侯玉红教授跟高永全老师，他们2个会谈就是从物理学和哲学的观点谈意识是不是根本存在。那最后一场是由科所的谢仁俊老师来为我们演讲他的研究成果。那就希望说就是接下来的每个礼拜都可以见到什么。那我们一起再谢谢廖老师的演讲。